王五千年苦练，终于可以离开这里了。本姑娘憋死了，这下终于可以出去呼吸新鲜空气了。这丫头还是这么调皮。踩到了，啊！没事了，快回家吧。鹤抓的，不用怕，这个草药可以止血，很快就会好，快回家吧。再见了。
你的酒咋了？哎呦，酒酒，我的酒呢？你又上当了！你个小丫头，就知道是你捣蛋，搅了我的清梦，该打！行了行了，别生气了，我这不是逗你玩吗？哎呀呀，你呀！你老是说我小，我都几百岁了还说人家小。丫头又跑哪玩去了？我哪儿也没去，就在这附近。哦，真的就只是在这附近？就只是在这附近。怎么有股草药的味道？好像是是三七的味道，这药是用来止血的哦。才没有，是你喝醉了。我是越喝越清醒，越喝越精明。拿出来我看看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这是警卫狂贺给抓伤的。什么？你又被警卫狂贺给逮去了？哎呀，我跟你说了几百回了，叫你不要出山洞，不要出山洞。几百年前你就被警卫狂贺给逮去了，要不是我及时出现，你就成了他的腹中食了。那时你还小不懂事，现在你都这么大了，怎么还不懂事啊？你看我现在不是好好的吗？我是福大命大的那种人。哦，不是那种蛇。几百年前你救了我，几百年后啊，又有一个大哥哥救了我。这草药就是那个大哥哥给我止血用的，他不但医术好，而且还有一身的好功夫。我救你的时候也没听你说这么多赞美的话呀。行哦，我死里逃生，自有贵人相助，你就不用担心了嘛。哎呀，那只是侥幸。从今天起你就给我留在洞里好好的修炼。我不要。仙翁，仙翁，我不要待在这里啊。仙翁，放我出去，我以后乖乖听话，不要让我一个人在这里，放我出去。就不信我打不开。真可恶。丫头，别妄想打破这水晶门，你的功力还没到家。仙翁，我求求你快放我出去。安心修炼，千年之后便是你重返世间之时。修炼千年？不是吧。一眨眼1700年过去了，伏珠，你已沉睡了几千年，是时候该醒醒了。感觉足够，无论再大风雨，擦走。
去了方向。每当看到流星划过星空的时候，许下一个未来，对你的情不变。如果没有你，这世界昏天黑地；如果没有你，仿佛失去了方向。每当看到流星划过星空的时候，我对着天空呼喊，你是我的唯一。我代代相传，千年的风雨划出一道彩虹。